最近这几天呢，哪哪都是高温天气呀。我从小出生在东北，最不怕冷，零下40度我都不怕，就怕南方这热呀。本来呀，我打算在济南这儿找一车回哈尔滨的货，因为我家那边凉快。在网上看了看，也没有啥好货呀。咱出来是为了挣钱的，这不挣钱咱也不能拉呀。后来呀，就找了一车到杭州的货，我就到这个厂子来装货来了。今天这天儿挺好啊，终于下雨了，工人都愿意顶着雨装货，那也比热着舒服啊。这帮工人呐，愣是顶着雨把我这车货给装完了，我这也不能怂了呀。我们也顶着雨把车绑好，盖上雨布，再盖上网子，打上边绳。这活干完了也浇得呱呱湿啊，洗换套衣服，还没吃午饭呢。我这大新车的床啊，像不像东北的小炕？这是中午在食堂里打回来的饭菜，还有大肉丸子呢。干完活吃饭就是香啊！不啰嗦了，吃完饭就出发了，杭州见。